耗时30天，打造一个湖泊生态缸，记录生物们交朋友的过程。一切都要从小区里的儿童乐园开始。3个月前，昆桑想要打造一个湖泊生态缸，既然是湖泊，代表元素得有沙子，还有泥巴。那么哪里有沙子呢？昆桑在野外转了一圈都没找到沙子，在小区的儿童乐园里倒是发现了惊喜。挖沙子得让小区的物业经理来帮忙，挖沙子前领导还得讲2句。这个我说让领导先挖。这么大的儿童乐园，我们只挖1桶，小朋友们应该不会拒绝吧？道具组也不能忘了记录领导挖沙子的风采，把挖来的沙子混合上水草泥，没有肥料，将来种植的水草可能会BBQ，混合出来的感觉怎么就是不对劲呢？把混合基质均匀地铺在鱼缸底部，接着给缸里添加熔岩石。昆桑是小建筑设计的，确保中间的形状像织机，这样看起来非常酷。接着给缸里加水，好家伙，这下整尴尬了，缸里的水好像加了粑粑，那怎么办呢？把这巧克力色的水抽干，把在儿童乐园里挖来的沙子铺在这层基础上面，把石头重新摆放整齐，重新加上水，你猜怎么着？水还真不浑了。1天后，鱼缸里变得更加清澈，接下来就得给缸里添加各种元素了。昆桑来到河边，寻找一些浮萍放在缸里，浮萍没找到，找到一只小辣条，它的头和鸡头一样稳定。除了找浮萍，昆桑还想找一些免费的生物。这只野鸭子不错，野鸭子好像也发现了昆桑，给它跑了。这个小池塘边长了满满的浮萍，我们取上一些，仔细看池塘边的水里还有很多水草，它们很符合湖泊生态系统的气质。我们也薅上2根，缸里的沙面太整洁了，昆桑给它添加了一些小石子，这样看起来就自然了很多。湖泊里的小鱼小虾拉的粑粑会产生很多硝酸盐，植物可以吸收水中的营养物质，减少水中的硝酸盐，起到净化水质的作用。现在湖泊里已经满满都是植物了。接着我们开始添加浮萍，在水面上看，这个湖泊生态系统越来越有干净，不过从水底下看，感觉就是一坨大便。浮萍的根飘的满缸都是，怎么捞都捞不完。那正好，生命总是会找到出路，垃圾也总是会被分解。10天后，湖泊生态系统引入了第1种生物，那就是小螺。它们不是一般的冷面，而是冷面杀手螺。这些朝鲜冷面螺喝不溜秋的，野外采集来的水草里可能会有大量的小野螺，这些杀手螺正好也有饭吃了。除了吃野螺，它们还会吃掉生态系统里的残羹剩饭。这有只小野螺不知天高地厚，居然爬到了杀手螺的壳上，1秒后它成为了小黑的美味小吃。湖泊生态里的第2种生物就是小虾米，这些小虾米非常重要，可以和小螺们一起啃食藻类，清理鱼缸里的废物。15天后，浮萍经历了爆炸式的增长，已经快把光线全部遮住了。不过缸里的植物也在健康成长，缸壁上开始出现藻类。湖泊系统也迎来了第3种生物，一只小虾虎，身上有2条黑色的线条，就叫它小黑吧，学名叫雷虾虎，就是因为身上好像被雷劈了似的。小黑一进缸就开始探索未知的领域。虾虎会过滤沙子中的有机物，让沙子保持清洁，还能控制虾的数量。20天后，昆桑给湖泊生态系统添加了2条鱼，它们的原生地在非洲湖泊中。很显然，这2只是一对，虽然它们是后来的，但是它们非常有攻击性。这不是非洲鱼，而是美国鱼吧？它们会攻击其他鱼，并赶出它们的领地。小黑也不是吃素的，被雷劈了都没事儿，还会怕你俩吗？为了让生态系统里的生物们和谐相处，缸里又来了新成员，一只鲨鱼，名字里有鲨字，并不是普通的鲨鱼，尾巴上有一抹橙色，看起来威武霸气。不过它一进入缸里，好像很胆小的样子，甚至有点焦虑，没人想跟它交朋友。可能到了吃饭的时间，大家都很饿了。昆桑准备了一些红虫，小黑是第一个闻到香味的。2只非洲鱼也被吸引了过来。为了食物，他们开始大打出手。一阵骚动过后，所有的鱼都吃饱了，只剩下小螺来打扫卫生。30天的时间，一个小的生态系统就展现了丰富多彩的景色。植物们疯狂生长，而小鱼小虾们都有各自的工作，或者看着别人工作。每个小生物都有独立的世界。好了，本期生态缸的故事就分享到这，我是天哥。
我们下期再见。